来镜头所等的台湾政坛消息，这个民进党来公布到第二波立委定调的名单，让人目睭光的是，民进党的政府秘书长林飞环要挑战国民党现任的立委王凤仪，结果去互王凤仪甲经体讲，这学运领袖出身的林飞环，一出社会第一份头路，做民进党的副秘书长，一个月就领到9万块。应该甲少年人小可教一下，要安怎一毕业就领9万。进前讨论甲真热烈的，要安排鸡排妹郑家纯来参选到中正万华区，也毋过最后确定是要征调到议员吴派玉。这个鸡排妹伫个面册讲，家己遵守着承诺，安安静静互当作沙包安尼木。伊讲伊愿意互派到任何的所在。也只能笑笑的被打嘛，当然像个沙包。进前悄悄表示讲愿意做沙包，即摆结果出炉，中正网架毋是假摆妹，民进党决定征调议员吴派玉。面册写下，伫咧2个月之前，就伫咧吴派玉面头前答应讲，一切拢愿意来忍耐，点知只互当作沙包来拍，安尼就袂影响到任何人，派去对家己就去对。另外，这批提名焦点也有伊。那我决定接下民进党副秘书长一职。前民进党副秘书长林飞环红派来挑战上山信义，318学院出身的伊，一路为街头领袖，也来到党中央来任职，即卖被选立委大好满10档，即卖互对手王凤仪甲口水。我们现在大家都想全力来解决地心的问题啊，那我倒是觉得林飞帆可以给年轻人啊开一堂课，就是如何第一次个工作就可以领9万。另外，现任的议员王敏生是伫咧民进党艰困的选区大安对上超过20档自立的立委赖树宝。行走基层，选民服务的成绩，我会认真争取选民的认同。赖士葆立委已经是连任20年了，我会用新世代、新思维，以及我过去3届议员问政的成绩，来争取选民最大的支持。第2批提名，民进党按照党内阵仗新生代深经基层3个关键，含顶1批的名单来比，这边加正和谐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hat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